大家好，我是末端，欢迎来到科技慢星云。这期主要讲的是使用 Back4App 或者 Cloudflare 自建免费 VPS。Back4App 本身是一个后端的测试工具，也就是说它是有服务器功能的。换言之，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免费的 VPS。它就像《山海经》里面的山株树，长在赤水之上，其为数如百，叶皆为珠。Back4App 就跟这株宝树一模一样，满树挂的都是节点，像珍珠一样随手摘，摘一颗就能搭个后端，不花钱不注册，需要 GitHub 账号就是了。使用它就像路边捡到宝一样。另外一个自然就是赛博活佛 Cloudflare， 主要用的是这位大神的这个 GitHub 仓库，新很多的。它就像《山海经》里的当康，其状如豚而有牙，见则天下大攘，就是一只会带来大丰收的猪形瑞兽。Cloudflare 往前一档，流量丰收，速度暴涨，稳得上你家宠物猪趴门口打呼噜。视频推流机制，创作不易，请大家点赞订阅支持我的创作。话不多说，先讲一下 Back4App。 它本身是一个后端的测试工具啊，因此你就会知道它具有服务器的功能，所以它是可以用来做免费的 VPS 的。主要用的 GitHub 仓库就是这个，新很多的。这个是它的官网，它是可以直接部署在 Cloudflare 上的。去它的官网可以看到更多详细的信息。它官网上显示目前最新的版本是 1.14.0， Release 的稳定版本是 1.13.13。 拉到底看一下它的 license， 它是 GPL version 3的版本。这个 license 是可以免费用啊，你也可以继续免费分发啊。它唯一的限制就是要坚持开源，即便你拿去分发或者是自己用，以及要添加一个免责声明啊。但是它总的来讲就是可以免费用，也可以免费分发。要免费使用它，可以直接去它的官网看一下，它是完全可以在本地进行部署的。在它官网的安装文档底下，在包管理工具底下就可以看到它的安装命令了。但是在本地用的话，因为会占用资源，所以就会想到把它部署到云端去。部署到云端首先想的是 Cloudflare， 但是在 Cloudflare 上部署的话，要使用Cloudflare Tunnel， 不是特别适合像我这样的小白，因此就想到了这个 Back4App。 但是直接把歌盒布置到 Back4App 有点麻烦，因此我就写了一个小的 GitHub 仓库，这个是公开的，只需要 fork 就能用，记住不要跟我的仓库重名啊。这个仓库的作用非常简单，也非常明确，就是用 Docker 来调用歌盒，配置是写在 config.json 这个文件里面，坚持 GPL3 开源的声明写在 notice.txt 里面。点一下仓库名，回到主页，这个就是 notice 了，它基本就是延续了原来仓库的 license 的声明。点仓库名回到首页，接下来就是配置啊。配置的话是你 fork 完唯一需要改的地方，因为它会需要一个 UUID。要 fork 也很简单，就点一下这个 fork 的按钮，点完以后改一下名字就可以了。那怎么改 UUID 呢？很容易，你到网上随便找一个 UUID 的生成器复制一下，保存到你本地，因为等会还会再用一次。回到你 fork 好的 GitHub 仓库，打开 config.js 文件，点一下铅笔按钮，也就是编辑按钮，然后把你刚才复制的 UUID 粘贴进来，然后点这个绿色的 commit 按钮，给不给描述都可以啊，然后直接点 commit changes。 稍等一下，保存以后刷新一下页面，就会看到你的 UUID 了。这样你 fork 好的仓库的修改就做完了。然后到 Back4App， 点一下 Sign Up with GitHub 这个按钮，点击绿色的授权按钮，稍等一下，点这个 Deploy a GitHub Repository， 这个就是开始选择
repository 进行部署了。翻译一下，选择导入 GitHub 仓库，选择 Only Selected Repository， 点一下这个选择仓库的按钮，选择你自己的仓库。我的仓库名字叫做 WRNTH 啊，你不要跟我的仓库重名啊。我选我自己的仓库，你选你 fork 好的仓库，然后选 Install and Authorize， 然后填一下 GitHub 账号的密码，点一下 Confirm， 这样就好了。如果你想要再次编辑 Back4App 对 GitHub 的权限，可以点一下编辑 GitHub 权限的按钮。一般情况下是不做更改，因为刚才已经选择了 Only Selected Repository， 也就是只有选中的仓库才会部署到这里。选好仓库以后，点这个选择按钮，然后给一个自定义的名字，因为是 Docker 的，就不需要管其他的了，直接点部署。稍等一下，这样它就已经开始跑了。版本 1.13.13 部署了几次都是失败的，因此做了一些调整，到 Docker file 里面去看一下。最主要的修改就是把版本号降到 1.12.24 啊，因为 1.13 开始它不把 HTTP 作为一个默认的直接暴露的协议了，所以要把版本号降到 1.12.24， 点仓库名。顺便说一下，如果你 fork 我这一个仓库的时候，不要跟我重名啊。另外一个是改了一点点的 config 里面的修改主要是增加了这两个。添加这两个玩意儿的作用是什么呢？它们的作用就是加快速度，增加兼容性。没有这两个的时候， WebSocket 要握手完成才进行传输。有了这两个， WebSocket 在握手的时候就可以开始传输。如果你想做一点修改，就点一下这小铅笔的按钮。修改好以后，点一下 Commit Change 这个按钮，保存一下就好了。点仓库名回到首页，放弃修改，因为我没有要修改，我已经改好了，所以点 OK。全部改好以后，回到 Back4App， 在 Action 底下点一下 Deploy the latest commit， 这样它就开始重新部署了。稍等一下，这个过程差不多需要等1分钟左右，1分钟都不到，这里就显示 Deployment Ready， 也就是部署完毕了。现在我们要开始配置我们的链接，在左侧，这个是项目的名字，也就是 Project Name， 复制一下，粘贴到记事本。这个是我的 UUID， 你要用你的 UUID。这是你这个项目的 Domain， 复制一下，粘贴到记事本。然后在记事本里复制一下你的 UUID， 把这个变量选中，包括大括号，粘贴你的 UUID， 复制你的 domain， 把叫 domain 的变量选中，包括大括号，粘贴 domain。这个也是 domain 要粘贴掉，这个也是 domain 要粘贴替换掉，最后这个才是 project name。project name 是这个，复制一下。把 project name 的变量选中，包括大括号，粘贴替换，这样链接就配置好了。整个链接选中，复制一下，打开工具，随便找一个地方 ，Command V 或者 Ctrl V 粘贴进去，选中它，右击，测试一下真延迟，这个是有速度的。之后就是设活一下，这里改自动代理就好了。这样 App4App做 VPS 就讲好了。虽然说他给的资源比较少，但是怎么说呢，胜在他一人一个坑吧。另外他有一个60分钟的活动限制，这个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啊，你随便找一个插件，让这个插件做自动的刷新，60分钟以内都行啊。就比如说你设一个15分钟，然后点一下开始，这样每15分钟它就会刷新一下页面，这样你的这个 app 就是一直是活动的，就一直能用。既然是讲 VPS， 就肯定没有办法绕过赛博活佛 Cloudflare。注册账号是免费的，注册只需要一个邮箱就行。
另外还需要一个你已经托管在 Cloudflare 上的免费的域名。关于如何申请域名并免费托管在 Cloudflare 上，之前也已经讲过了。我的上一个还能用，目前是已经用了6个月了，至少目前还能用。但是近来 Cloudflare 的政策变得比较严啊，试着操作一下，看一下还能不能继续用。这次就用这个域名吧，把这个域名复制粘贴一下，保存在你本地，方便你等会复制粘贴。点一下计算，选择 Workers and Pages， 选创建应用程序，默认用的是 Workers， 如果你想用 Pages 就点这个开始使用的按钮，我们就用它的默认方式，选择从 Hello World 开始。项目名字是可以自定义的，用默认也可以，给一个自定义的名字，注意避开敏感词，点部署，这样 Workers 就创建好了。然后会需要使用一个免费的 GitHub， 这次用的是这个 GitHub， 新很多的。这里有2个协议，选第2个，这个是3天前更新的，我们选这个比较新的，选这个混淆版的，点复制按钮，复制一下，回到 Cloudflare， 点编辑代码，全选粘贴替换，这样代码就粘进来了。现在需要一个 UUID， 随便找一个 UUID 的生成器，点复制按钮，把 UUID 复制一下，粘贴到这里，这样就替换好了。点击部署按钮，版本已保存，这样就部署好了。刷新一下，看上去是有回应的。点项目名称，回到首页，点击设置，应该是 Cloudflare 有改版，这里没有看到改域名的地方。点一下域，应该是在这里改域名。点一下添加域名，选一个已经托管在 Cloudflare 上的域名，然后输入一个子域名，这个子域名可以自定义啊。点添加域名，域名添加好了以后，关掉原来的域名，因为旧的域名就不要再用了，防止滥用啊。然后复制一下自定义的域名，在一个新窗口里面输入，目前看不见，看来有点不妙啊。再继续试验一下，域名后面加斜杠，然后粘贴刚才的 UUID， 按回车，接不上，522错误。看来现在没有 Proxy IP 都不允许用了。回到 Cloudflare， 点一下编辑代码，我们把 UUID 从这里复制到这里，点一下前往，这里依旧能看见，向下拉，在这里点击复制这个聚合通用链接，这个只能说试一下了，因为前面已经看到522错误，这个是死马当活马医，因为它很可能没有凹棒啊。到这里来点一下加号，创建一个新的分组，随便给个名字，点确定，选中新建的分组，点订阅分组，点分组设置，选中刚创建的这个分组，双击一下，把地址粘过来，点确定，关掉，在分组底下点击更新，不行，有522错误，刷不出来。那这个 GitHub 仓库可能就不太适合，有空再说吧。不过 Back4App 是工作的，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试一试，请点赞订阅支持我的创作，谢谢。